啊，100多斤的大鱼啊！东北天太冷了啊，现在可以说滴水成冰，非常非常冷啊！咱把它整开啊！有喜欢户外的，双击加关注。海哥，啊！惊喜年年有，今天特别多啊！又发现一条大鱼啊！看看这什么鱼啊？有没有老铁们知道的啊？喜欢户外的，给老弟一个那个双击加关注啊！每天带。看这鱼，哎呦，这